师抢答。哇哦！开始抢答喽！哇哇！作为二号的尊严，你给我放弃。哇塞！陈一杰一脸懵逼。一号牌答案是。对吗？不对。对吗？正确。OK， 掌声鼓励。检查答案都可以专业一点吗？来，下一题，预备 ，Go。我的抢答铃惹你了，一号台，向下，掌声鼓励。来，下一题，预备 ，Go。刘一又一脸懵逼耶，为什么？全部开放抢答。抢答成功，请三号台回答。三号台答案是。错。怪怪的，还没有下一个。抢答成功，请一号台回答。一号台。开始计时。对吗？掌声鼓励。又要休息一题了，下一题预备，开始抢答，到。要配方哦。冬眠王加油啊，董爱加油啦。这就分了。我也不知道有没有时间可以让一号队。有没有学生要错啊？来，答案是负二负五，对不对？不对，其他有机会。刘灿，你怎么不动笔了？五号是谁？五号答案是二负一，对不对？答对，掌声鼓励。哦，几分？加一点。开始抢答，够。没有要积分。三号台，开始计时，向上，掌声鼓励。最后那个还需要怀疑啊？所以你刚刚是有出现过啊？五题了吗？来，答对最多的是维权吗？我举报了，下一轮是，我举报了，又好像要被人打了，那超大意的。快点，快点。等一下，再用一点下课时间哦，一号才晒得完哦，快点哦，晒得完，好了吗？我是一号啊，啊，这是二号啊，二号，来喽，准备喽，开始抢答，写的怎么样呢？抢答成功，请五号台回答。五号台，威哥吧。啊、对称轴方程式，威哥错了。开始，我们威哥一脸很有信心的说出一个跟题目不相符的答案。开始抢答，成功，请一号来回答。一号，开始计时。答对，掌声鼓励。威哥应该错掉了。下一题，预备 ，Go。什么鬼？要配方，威哥想说啊，喊掉，我准备什么？要配方，那其实你只要配出 X 就好了。旁边的一号们也可以想想看啊。那我等下去看答案，然后我们。好，那第一题禁止回答。赶快哦，还可以想答。不要打，你在干嘛？有人叫我帮他拿东西。拖爆你。抢答成功，请三号台回答。三号台是谁？你为什么还
还吓到的感觉、啊。那个三号台按下去的，答案是到处找三号。结果十六说我想尿尿，尿尿不用按哦。为什么你讲话要这样？哎，课时能多少？负四分之三，对不对？掌声鼓励！哇！来，下一题开始抢答够。哇哦！一号的一题很可怕哦，敬请期待。那我就可以抢答。抢，那我就可以抢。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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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啊。哦，小伟，麦反话喽，哔。高强嘞，高强。还是可以抢到。伟哥一脸很，对。你要拿出手抖哦，手抖哦，手抖。伟哥，你是数学小老师呢。还有啊。我的尊严在哪里？伟哥凉了。伟哥第一行就卡住了。伟哥凉了。伟哥好像。下一页。我的皮包在哪里？哦，我的皮包放哪一下？抢答成功，请三号台回。三号台，答案是，你们居然输给一个不太能讲话的人。答案是，啊？刚一负八分之三吧？错。你说这个答案吗？你让亲自去。错哈、哦，来下一个。其他提问，抢答成功，请一号台回答。一号台答案是一又六又，一又六又，七又八又，他妈学生命啊！又六又又又又，张某 ，DJ 快点，都要开始，都要开始，那个 DJ 快点刷。哎，你要听啊，你写。对不对？对，对了，唱 rap 答对了，是吧？最后一题了没？老师，可是他刚刚说一又六又。来，下一题备够。哇哦！哇哇哇哇哇哦！有威哥的手在动了，不知道是在算还是在假装在算，应该是有在算。身体全力办理啊！抢答成功，请五号牌。焦点坐标哦。负零和三零。答对，哇！哦对称轴方程式。抢答成功，请一号台。一号台。开始计时。每个队伍掌声鼓励。老师平手。谁跟谁平手？他们两个。谁平手跟那什么？好的。来一号上。你们来上。威哥回来了，威哥回来了。我录我上第二场。我上第二场。要要去干。我听出王玉玺的节奏，要要去干。